感恩吉祥，一切这种脑海悉消灭，只愿传道说言如雨尘，祈愿观世音菩萨降临，祈愿人们从普门品了解到无量光无量寿，白净常寂光在自身，也祈愿人心都能够平安吉祥。只有一句南无阿弥陀佛，祈愿你的心能够跟着佛光一起来。我们现在针对呢新的一年，八大平安法罗佛说具菩萨果妙因吉祥之因，莲花佛说五浊恶世无所染着，佛说清净心有清净人愿成，安住十方吉祥刹土中，诸佛正法身前身则中，典礼一切诸佛等观音。能闻佛号永成就，誓愿得后名声得佛，一切以持光大明成佛，如须弥深深利明得佛，持念一切众生明得佛，为利吉祥名称随成佛，今闻是名真的真佛号，吉祥平安八大真光明。